今天会继续就是在弹性的这一个章节之内，然后探讨这个应力和应变。今天的短短不到1个小时的时间，我们会先复习上周4的应变转换应力的假设、模型跟公式。好，所以同学现在先简单回想一下上周的卡户，我们考了什么样的应变转换应力时所需要做的假设。我们待会会给答案，但是请同学先回想一下这样。然后在这样的一个假设模型跟公式之下，然后我们来把更细节的弹性行为的方向性跟同学做介绍。那这个方向性会分别会有微观的，所以周期表摊开来，大概只有非常非常少数，甚至就是你在一般的课本上查得到，只有一种元素。它会有本质上该元素纯元素时候的一个各方向等性这样。所以在周期表上几乎所有其他的元素，然后它在结晶的这个状态之下是非各项等性的。那这个是在微观的晶格尺度上面。那再往下的话，就是我们大部分所使用的材料。是巨观的材料，就有一定的体积和大小，是超过这个 angstrom、nanometer、micrometer 等级，到 millimeter、centimeter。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如何借由我们就把它叫做巨观，借由制程来引入或者说控制这个方向性。所以这是今天预期教学的这个目标。所以如果我们要做应变转换应力，要做哪些假设？所以应变好不好估算或描述或量测，其实是不容易去估算出来的。所以我们借助的工具就是同学过去所学过的砝码挂了几个，所以我们去观察这个物体形状改变了多少。好，所以同学有答案了吗？所以你的砝码要怎么样？然后你的这个弹簧要怎么样？该不该连续 ？OK， 然后是不是一个均匀的？所以我们的这一个第一个这是一定要会的因为老师希望未来同学在套用这些公式的时候，知道自己使用这些公式的前提是怎么样。所以当我们在套用这些如何去估算应力，这非常重要，因为不论是开规格，或是使用材料，或是反向的要花多少力气才能让它形状的改变。当我们做这些估算的时候，我们是可以透过形状的改变对于力的这个关系，但是这些关系是一个连续的，然后你所描述这个系统是均匀的这个系统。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它是一个各项等性的。OK， 是有这样的一个假设前提。好，这是同学必须要会的哈。好，我们再继续哈。那再往下的话就是我们做应力的估算，怎么从应变过来。所以我们要把它想象成。也不想象成，而实际上是这样子的哈，就是我们在描述的话，一定要知道，你所描述的在系统里头多大的一个范围，所以是在那一个范围之内，然后你做估算，所以在范围之内做估算，我们把它叫做什么？就是一个平均这样。所以这些好像是一个系统内部在抵抗外面的这个压力的时候，我们说这些力是在一定的体积或范围之内。所以就会有这样的一个示意图，然后来说明。那这个示意图的说明，就是要跟同学来描述，今天你选择的是在系统里头的哪一个点。所以不同的点，这个力可以随着我们所定义的坐标轴，可以有不一样的相对数值。那这个题目我们应该会在下礼拜2的时候会有数值题目给同学来理解这样。那今天的话会有符号的转换，就是在同一个系统里头换坐标轴之后，力的相对数值大小会不一样，这样 OK。好，那接下来再往下哈。那所以当我们在描述一个点上有多少力的时候，那会取决于我们在定义的是哪一个坐标轴，哪一个面。所以继续往下的话，那我们先从这一个一般我们在描述要公平的比较的话。那大家就要除上是在哪样的一个单位面积上面所施的力因为相对来讲的话，我们能够破坏材料在同学们所学的材料里头的 yield strength 单位是 stress 所以 stress 是什么样的单位是牛顿再除上什么
单位面积这样。OK， 所以 the external load 就是多少的牛顿。那当我们看到一个静力平衡的时候，所以就是一个想象虚拟的左边的这样的一个箭头，就是我们一般所要估算的这一个，当外界对系统施力的时候，内部材料它是不是有超过它可以承受不形变可回复的这个strength 等等这样。所以左边内部材料我们是假设在外界施力的时候，这是处于一个平衡的这个状态。所以平衡的状态的时候，它在一个静力平衡的时候，我们就反向来估。当左侧跟右侧在这个方向上面，我们定义出受力跟抵抗的这个坐标轴之后，我们再估算。所以这样一个估算的时候，我们就是把受力的这个面积，然后把它做积分。所以这样的一个数值所估算出来的应力这个值，是这个面的这个平均值这样。所以再反向想一下，外界对系统施力一定会有形状的改变吗？系统是可以怎么样？是可以转动的，是可以移动的这样。OK， 所以怎样不转动、不移动？静力平衡。那静力平衡这个观念为什么重要？因为我们待会会讲到，当各项等性的时候，为什么我们在做这个系统受外力形状改变的时候，当它各项等性，所以它剪切的这个形状的改变必须怎么样？必须要对称这样。所以很多的题目就可以在这样的一个前提之下做简化。OK， 所以平衡这个字很重要，balance 或者说 equilibrium，所以它是在一个静力平衡的这个状态之下。OK， 所以我们就说 the stress is distributed uniformly， 就是我们刚才几个前提continuously 连续的，然后均匀的，当然还有各项等性的，在我们所定义的这一个面积上面这样。所以这个是在这个 Dieter 课本上面的 1.3 式子，所以我们再继续下去所以一般来说the stress will not be uniform over the area， therefore 这个 1.3 这个式子它描述的就是我们是定义在哪一个范围之内这样。所以实际的状况是一个平均值这样，平均值有大有小，那我们是取它的总平均这样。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因为在同学过去用砝码然后看弹簧的形变的时候，那我们的解析度是怎么样？我们解析度就是弹簧旁边长度的刻度。所以今天如果有空间解析率更高的这个设备的时候，那你就有机会在一个区域之内看到不同的位置它形变的这个分布。所以当同学们在描述系统到底是不是一个均匀的受应力的状态之下，这取决于到底你所使用的量测的工具解析度到哪里这样。OK， 好，所以我们再继续往下好，所以我们衍生刚刚讲的这些前提就是要描述一个事实这事实就是我们刚才所说的，在这个面积范围之内做平均的时候，你的面积是取哪一个面？取哪一个面就会有相应的坐标轴是什么坐标轴的这个定义这样。那我们再继续好，那所以这一个坐标系统，绿色标的是什么？绿色标的就是方向。那这一个红色标的是什么？红色标的就是在 y 平面上面。那一个系统受力会在哪一个面上面，然后在哪一个方向上受力，就决定了它到底是用什么样的一个反应。所以什么反应呢？所以譬如说我们施一个在 y 平面上面，然后给 y 方向的力，然后这个就是同学最基础的我们说材料怎么样就是受力就变长，所以它会有一个跟你受力方向平行的 normal strength。可是相对的今天如果一样是在 y 平面上面，可是分别是在 z 方向或是 x 方向。那这样的力所产生的形状改变的结果，就是一个剪切应变。定义这样的所施的力叫剪切力，这样。所以跟坐标轴有相关。再来就是对系统而言，施力的方向，我们一般的定义会有怎么样？所以我们把这个系统拉长的话，我们把它叫做就是拉的这个力pull。所以一般pull我们定的符号是正的符号，这样。所以
我们在一个系统所受的力，为什么要把它定正和负？因为整个系统我们最终是要来评估，那我这个系统到底能不能承载外界这样子的一个施力状态？所以要把这个方向性把它描述进去，就好像我们在做拔河的时候，不同方向所施的这个力是要把它定义进去。所以我们一般对于这个拉的，我们是定义为正向的；对于这个压的，我们定义是负的。那如果再多一点点的话，这个衍生的话，我们一般把这个叫做tension， 然后把这一个压的，我们把它叫做 compression。然后针对材料的这个形变的话，那材料的本质上会跟受力的这一个方向会有很大的关系。想想看，过去所学的钢筋和水泥哪一个材料比较受不了这一个张应力？就是水泥嘛，对不对？所以水泥能够受压这样。所以相对来讲，如果是金属材料的话，容易形变，是因为它有很多的滑移系。我们在这个塑性形变的时候会讲到，所以它是可以受这个张应力的。所以它在张应力的方向可以形变很长的这个范围这样。所以这边我们这边是多标上，本来讲义上没有写的那把 Y 平面也把它写上去，然后把这个绿色的这一个方向也把它再标出来。因为怎么样 ，orientation of cube is very important。是上周写在黑板上的这个字这样。OK， 好，所以我们再继续往下所以刚刚的坐标轴用红色所描述的面，然后跟用绿色所描述的方向，那当我们把它整理在一起的时候，就一般的符号上面，我们就会有3个normal stress。在 Y 平面上面沿着 Y 方向受力，在 X 平面上面在 X 方向施力，然后最后一个在 Z 平面上面，然后在 Z 方向。所以前一页的这个剪切力，我们就举一反三，就另外在2个这个三角形的矩阵的这个位置，然后描述进整个系统受力的时候，我们要考虑同时有3个这个正向力，看另外的6个的这个剪切力，这样 OK。所以这样的一个 equation。这就是我们刚才讲的，不论是我们描述 balance 或是 equilibrium，就是在所受的力对这一个系统都是造成形状改变的这样的一个前提，而不是贡献在转动或移动的时候，在精力平衡的时候，我们就用这样的一个矩阵描述真实3维空间的物体它受力之后它的这个受力状态，然后接下来我们就会把它跟这个受力状态，我们是怎么样从长度的改变，然后跟它的杨氏模数或是胡克定律的胡克常数，然后来做转换，这样 OK。好，所以我们施的力是在一个精力平衡的状态之下 ，apply to the forces acting on some part of the body in order to obtain a relationship between the external forces acting on the member and the internal forces。所以外力跟系统内部的形状改变处于一个平衡的这个状态，那这形状改变，然后再乘上杨氏模数等等的这个贡献，就是一个内力这样。所以这个内力就是 resisting the action of the external loads。所以它受力的时候看起来没有移动，但是本身这个系统的内部做了这个形状的改变。那我们用受力的这个矩阵，然后来描述3维的空间，这样 OK。好，那所以再往下的话，这边是再强调一遍当我们在描述这些力的时候，我们再次强调是在假设在这个平面上面，然后这平面上是由我们所定义出来的。下周在有数值转换的时候，我们做矩阵的话，就会统整给同学看到，在数值上我们要求这些 eigenfunction 跟 eigenvalues， 为什么？因为我们来评估一个系统到底能够承受多少的力不就是它能够承受最大的力吗？所以我们要选一个合适的坐标轴，所以这个数值可以显示出在整个系统不论哪一个坐标轴转换之下，它所受的力的最大值，这样 OK。
所以系统会随着我们坐标轴不同的这个定义，所以它每一组的这个受力的这个组合会不一样的所以总而言之，不同的坐标轴之下，它还是处于一个平衡的这个状态。那我们就用这样的 equation of equilibrium apply to 题目。那这题目就是给你一套不同方向的受力，那问你这一个系统到底塑性形变了没有？或者反过来就是说，如果要开规格的话，你有已知的某种制成的金属材料，那你这样的一个长宽高，你可以承受多少的力？这样，所以这是放大版把张量把它写出来，也是上周在黑板上有写的这个张量，所以再简单的复习一下，为什么要动用张量？因为我们处在三维空间，同时在一个方向的形状改变，只会因为在这个方向受力吗？就不止所以如果我们单纯的从 Poisson ratio 的关系就知道，在正交方向的施力也会让它在垂直方向上有形状的改变所以 a stress in one direction will cause not only a strain in the y direction。所以就算在 y 的方向施力的话，在它正交方向上面也会产生形变这样。所以这样的一个关系就是上周留下来最后一个同学自己练习的这个描述。那这个描述的关系就是 Poisson ratio。所以再一次受力跟形状的改变，我们是要有方向上的这个定义。所以这个定义就是用正或负的符号。所以今天我拉在 x 面 x 方向的力，那在 z 平面 z 方向上面的形状改变就会怎么样？所以我这边是一个 normal stress， 如果我是正的话，那它的结果就会是一个负的所以这边会有一个负的这个符号。那它的这个长度关系是 Poisson ratio， 那 Poisson ratio 是查表可以得到，这是一个材料的这个本质这样所以举一反三，这边是如果在 y 平面 y 方向施力的话，那在 z 平面 z 方向形状的改变它也会有 Poisson 的关系所以一边如果是拉的话，它的结果在正交方向上面它就是缩短这样 OK。 好，所以个别关系写出来，接下来就是整合所以通通把它整合起来，就是在 z 平面 z 方向的形状改变，当然是 z 平面 z 方向的受力，同时还包含另外两个方向到底有没有施力这边是先整理出我们用 normal stress 对这个系统形状改变的贡献。所以举一反三有 normal stress， 再往下就有什么？再往下在这里就会有这个 shear stress 这样。OK， 所以我们对于这一个剪切方向，其实也是用同样的这个模型来想象因为待会我们很快就会讲到，对于各项等性的材料，我们用剪切力描述剪切方向的长度改变，会不会受限制？如果是各项等性的话，它会受限制。所以怎么样？所以这个斜率 shear modulus 会被谁所限制住？会被正向的 normal stress 所限制住。还有什么？还有 Poisson ratio 这样。所以一般我们在做剪切力施了多少，会有多少剪切应变的话，所以这样的一个关系，我们是用 shear modulus 来描述。然后 shear modulus 的话，我们今天会有这样的一个关系。所以这样的一个关系再继续往下整理的话所以我们这个是剪切应变对于施了多少剪切应力，那除上它的剪切模数的这样的一个关系所以也是一样，它会有方向系统。那这方向系统红色呢标在前面，我们是在哪一个平面上面绿色呢是我们在哪一个方向上面那这样的一个平面跟方向就是我们施力的这一个坐标系统这样所以我们定义完这个，然后就把各项等性的材料这几个重要材料常数的关系把它整理起来所以在各项等性的材料里头，所以这个是要再三强调是有前提的各项等性的材料里头，这个杨氏模数 Poisson ratio 还有这个剪切模数，这三个最重要的材料这个机械性能的这个参数里头，对于这个各项等性的材料来说，它们并不是独立的。那它们会有什么关系呢？
就是 shear modulus 会有相当于杨氏模数再除上2倍的1加 Poisson ratio 这样的关系。它的应用是像什么样子？所以大概可以做这样的一个想象。所以这边是要示意什么？就是示意说，今天在施力之前，系统是黑色的这个长度跟形状。在内部呢有一个我们所选的这个区域。那我们待会就针对这个区域，然后来描述受了这个红色的在 z 平面 z 方向的正向力之后，内部黑色我们所标定的这个区域，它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形状改变？那不只会有形状改变，形状改变了多少？所以这样的一个关系，在一个isotropy 的材料里头，就可以做这一个剪切模数、杨氏模数跟 Poisson ratio 的转换。为什么？所以右边这边是示意图哈，所以这个菱形啊，就是在描述形状改变之前。那右边呢，这改变了这个形状的比较尖的这个菱形了，就是受了这个力之后，黑色的系统就变成一个红色长宽比比较大的这个系统，所以内部标注的这个菱形呢，也有了这个形状的改变。所以我们再把外面拿掉，我们只看内部我们标注的这个范围，我们就会有受力之前跟受力之后的形状。所以如果我们转个角度来看，就好像是在受力之前是这样的一个样子，然后转了这个一定的角度，受力之后它的这个形状其实就相当于是我们用剪切的形状改变然后来描述。所以用这样的一个简单的卡通然后来说明，如果是一个各项等性的材料的话，这3个材料机械性能最重要的参数，杨氏模数、Poisson ratio 跟剪切模数互相之间是不独立的，是有这样的一个关系所互相影响。所以再次强调，在做这一个公式的应用的时候，那每个公式的应用，老师都会把它的这个前提写在上面，这样。所以再往外延展的话，这样的一个 isotropic 材料还可以延伸到哪里呢？就是上面2个是我们一般所熟悉的，刚刚才教过的，分别是正向力对正向形变的关系，剪切力对剪切形变的关系。第3个衍生就是同学，如果你在热力学或物化的时候，所以那时候会看得到材料会不会有一个可压缩性这样。为什么会用到这样一个模型呢？所以在同学做这个 Maxwell 关系的转换的时候，就会这个外界对系统做功，你那个 P 底 V 就会有体积的改变吧。所以当你有这个 P 底 V 形状改变，所以内能会改变多少的时候，那时候 V 体积的改变量用的符号是底 V， 但是它的背后的概念在机械性能里头，我们就把它叫做什么？叫做 dilation。为什么要叫 dilation？dilation 就是它各个方向的形状改变量相等，所以系统好像是等向的放大或缩小。所以没有正方形变长方形这种事，就是一个大正方形变成小正方形，或者相反是变更大的正方形。所以在这个 dilation 的这个情况之下，就会有在雾化或热力的时候，那个时候的这个压力就可以把它套用进来。所以想想看为什么？所以你在雾化或热力用到这个公式的时候，通常描述系统是属于什么态？其实大部分在推导的时候都是用什么理想气体，对不对？所以理想气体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假设前提？就是在空间中这个点各方向的这个碰撞几率是一样，所以各个方向是受一样的力。有没有再分剪切力、正向力？没有。剪切力、正向力是我们在固体里头，所以我们受力跟施力跟形状改变有不同的这个方向。可在气体或液体里头，它并不是一个晶格的排列，没有这样的一个需要特别考量的这个前提这样。所以在各个方向气压对你们雾化或热力所描述的系统施力的时候，形状改变是 dilation， 所以那个时候你们做那个运算的时候就会有这一个导数compressibility 的导数这个 K 值，那 K 值的背后就是杨氏模数跟 Poisson ratio 这样。所以这个是我们在上周的课程里头把这个 HB 的整理写在这个投影片上。为什么？因为它背后的来源是一样，什么能量？ Cohesive energy。
所以它背后来源是一样的话，不论是在雾化或热力，或在我们这边机械性能描述金属固体，就是这样的一个举一反三。请注意我们的前提都是 isotropic 的系统或材料。所以这边就是我们把刚刚的这个内容做一个整理。所以前面的投影片也有看过，在一个特定的平面、特定方向的形状改变量，同时是可以有同样平面、同样方向的施力跟怎么样，跟正交方向的施力也都可以贡献。中间的关系是什么？正交方向上的这个贡献，在 normal stress 上面是 Poisson ratio 这样。举一反三，从 x 到 y 到 z。OK， 所以在我们的课本里头，如果同学有下载 Dieter 的课本的话，他所用的这个符号系统是这个样子。在老师的手抄的这个讲义里头，我是用我的老师George Farr 他的这个讲义，所以他跟这个 Dieter 就是一样，所以在剪切力上面，他们做这样的一个描述，用下面标这个平面跟方向。那正向力的话，Dieter 课本你下载的话，它就简化，它就只用一个符号。那 Farr 的话，它就统一会有平面跟方向这样。那另外，如果你去翻就是机械系或土木系的课本的话，他们也会有这个应力应变的这个估算。他们有些是用这一个1、2、3，然后来标示 x、y、z 的这个坐标轴。所以这是同学在不同的参考资料可能会看到不同的符号系统。好，所以我们再继续往下这边就要比较细节的来解释这个 isotropic 的这个系统，然后跟在这一个张量里头，做运算的时候，哪些优点跟假设前提。所以再一次，今天系统受力，我们就假设它不转动、不移动，那凭什么？凭静力平衡这样，或者说你把它想成是什么动量或者是转举，就是力举，力举的这个平衡这样。所以施力力举平衡就只会有一个结果，就是施力小一点的话，就可回复的形变；受力大一点点的话，就是不可回复的形变。但是怎么样，就会有形状的改变这样。形状的改变，今天在一个 isotropic 的系统里头，那我们还是一个力举的平衡，那有什么好处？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对称的情况之下，所以我如果系统不转动，力举平衡要怎么样？这个 z、y 跟这个相反的这个方向上面，大小要不要一样？如果不一样会怎么样？不一样就转动了所以今天这个力举平衡大小一样，那它的结果是怎么样？结果就是两个剪切的施力，在力举平衡的情况之下就会相等这样。所以看似是一个完整的描述，是一个3×3的矩阵，可它在受力情况，而且是一个力举平衡的这个情况之下，只有6个独立的这个数值。所以同学，如果你下载讲义的话，你这个要抄一下，然后把箭头指过来，这个要相等，然后这边要相等。那所以这个就可以直接抄左下角的这3个剪切力，所以独立的就3个1、2、3，3个 normal， 再1、2、3， 3个 shear， 然后3加3，总共就是6个独立的受力的矩阵数值这样。那前提是平衡的结果是在这里所以这个平衡交代完之后，下一个就要交代这个坐标轴系统。所以我们来交代这个坐标轴系统，然后同学要稍微动一下笔想一下好，所以同学这边就是要来描述力的相对值大小是会随着坐标轴的定义而改变的。怎么说？好，我们就来看看同样一模一样的这一个坐标位置。那这个坐标位置我们就可以把它假设就好像我们在方向上面有个长度，那这个长度我们就可以把它按照坐标轴来定义，就好像我这个长度有多少，我在弹簧上面拉了多长的长度，要花多少这个力量。如果我们用原本的红色坐标轴来描述，红色坐标轴就是在水平方向是 x， 垂直方向是 y， 然后我们各走一个单位长度的话，那我们就定义出所以这个位置是110，这可接受吗？那今天呢，我们要从红色坐标轴
转换成一个新的坐标轴是黑色的。那黑色的坐标轴我们转换多少呢？我们把它逆时针的转了45度，所以新的坐标轴是 x prime 跟 y prime。那转了45度之后会有什么样一个结果？所以红色坐标轴在我们的描述是很干净的 x 跟 y， 所以我们就说它 unprimed，没有那个一撇这样。然后黑色的坐标轴我们就有这个 prime，所以我们就有 x prime 跟 y prime，所以它的新的这样的一个坐标轴，同样的位置，它向量的这个结果会怎么样呢？所以我们就用前面这个 aij 然后来描述这样。那这样的一个旧坐标轴转换成新坐标轴，我们先用二维的空间，然后来做示范的话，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叫做 tensor transformation 这样。OK， 好，所以如果往前面翻一点，我们是画一个不规则形状的系统。那我们在描述里头的其中一点 P1， 那今天这个 P1 的这个坐标轴，如果做了不同方向的这个定义，那这边就是要来证明说，换了一个坐标轴之后，它相对受力的数值会不一样。所以礼拜四的课程我们就会有数字的这个题目来归纳出为什么我们要求出这个 principal stress。因为我们总是要定义出一个坐标轴，可以最真实的反映出我们要比较系统所受的力是不是大于它可承受的这个 yield strength。不过在进到那一步之前，我们要先做坐标轴的这个转换。好，那我们继续往下看所以这个长度如果用 x 跟 y 分别是各走一个单位长度，相对于这一个 x y 红色的这个坐标轴，不就是根号2吗 ？OK， 那所以根号2是做这样的一个 tensor transformation 是怎么系统化的做运算呢？所以这运算下面是我们在描述，分别就是新旧坐标轴之间它的夹角是多少。所以它的夹角是多少乘上旧的坐标轴，它在分别两个红色 x、红色 y 上面，它原本的位置是在哪里？这样，所以我们就先从 x prime 来看，所以我们 x prime 的话会有夹角，再乘上旧的这个坐标轴上面，在 x 轴上面走一步这样 ，OK， 然后接下来是在 y 轴上面是走一步，然后两个夹角分别是2分之根号2、2分之根号2。然后在 z 轴上面是没有改变的，所以是为0。所以在金的黑色有 prime 的这个坐标轴上面，在 x 上面就变成了根号2这样。所以同理我们把它应用在 y prime 的这个方向上面，用图解法，同学当然可以直接的看到，然后就是在 y prime 上面为0。用这个 tensor transformation 的话，就有它之间夹角的 cosine， 然后乘上原本在 x 方向的旧坐标轴走了1，在 y 方向旧坐标轴上面也走了1，然后这两个相加为0，这样 ，OK， 所以这个是坐标轴的转换，所以刚刚的2维再衍生，就可以进入这个3维，所以3维的红色是跟刚刚的规则一样，是描述旧的坐标系统的一个应力矩阵。然后跟新的坐标系统黑色，然后应力矩阵之间的这个关系，然后夹角怎么算？所以老师这边分别用旧的坐标轴是用红色的 ij， 新的坐标轴是黑色的 kl， 就分别是新的 k 和旧的 i 之间的夹角 cosine， 然后新的 l 跟旧的 j 之间的夹角 cosine a， 然后把新和旧，这边是用 KL， 这边是用 prime， 然后来描述同样的一个系统，换了一个坐标系之后，它的这个新的受力的矩阵这样。那这个先讲解，然后我们接下来数值会更直接了好，那今天我们再继续讲一些就是属于这个观念上的观念上的话，我们刚才前面都是强调，在使用杨氏模数、简谐模数、Poisson ratio， 然后来转换应力和应变的关系的时候，有个前提，各方向等性。但是各方向等性，我们在应用的时候，那我们要知道，我们是应用在微观上面还是巨观上面。
那微观上面又是多广泛的可应用所以上周是有讲过大部分的材料我们所使用，就算是结晶材料，可是怎么样？我们使用的是多晶材料所以多晶材料有什么好处？就把如果单一一个晶格各方向有不同的性质，就可以因为各方向的晶粒的这个散乱分布，就把它平均下来。好，所以我们就再回头去看，如果在晶格的层次上面，跟在巨观的层次上面的方向性这样。所以我们就描述各项等性跟各项异性，有这些解释当你在应用这些公式的时候，你才可以选择合适的这个关系这样。所以这边是先讲在整个周期表上面纯元素里头大概只有一种元素是各项等性的，而且要有特殊的晶格结构。所以相反的，大部分的结晶材料各方向的机械性能是不一样的。那这个很好理解，怎么说所以同学在采导的时候，大概到第2章、第3章就开始学什么定义方向跟平面所以不同的 Miller Index 在定义这个方向跟平面。再往下是不是有做到其中一个题目就是当你有晶格常数之后，然后去计算晶面间距。同学们，你的晶面间距在面芯里头，然后在体芯里头，不同的方向上面的晶面间距会一样吗？第一个是各晶面间距会不一样。那所以以铜来讲，虽然它是一个很高度对称的一个面芯立方，之后会提供数值的这个差表所以举例来说，它在110方向跟在100方向，它的这个杨氏模数就是不一样这样所以大部分的材料是很高度对称的，它在各方向的受一样的力，可是它长度的改变是会不一样的所以这个就是异向性这样那所以这样的一个事实，为什么我们在大部分的工程应用上面，那我们可以不用太担心就是因为大部分的这个工程材料，我们都是一个多晶材料，当各方向的晶粒大致上如果数值差距不大的话，它的各项异性就会被抵消掉，所以我们还是可以用这些 isotropy 的这个假设所以这是从微观的晶格进阶到巨观的物体它的一个前提。那固体除了要有序排列之外，如果是处于一个无序的，就好像玻璃，所以它并没有一个长程有序，所以它并没有晶格结构的话，然后不同的这个晶面间距之下，如果它没有一个从优取向的话，那它其实也在各方向上面没有特别的这个差别所以也会呈现一个各项等性的结果这样。好，所以反过来如果工程上面我们就是要有方向性，譬如说涡轮引擎或者说是船桨，那我们要有一定的剪切力才可以给最大的这个压差，所以要怎么样？我当然要承受很大的力，对不对？可是相对来讲，如果不承受力的那一个面，我们希望赚到一点重量所以我不需要做的那么厚所以在我们已知受力的前提之下，我们就用到材料的方向性。那材料方向性怎么做所以是有一些方法来做材料方向性的所以这些材料的这个制成方法就好像 co-work所以我们可以用叫做 rolling 的这个方式左图是一个示意图本来原始材料是一个各个晶粒存在各个方向但是我们可以用 rolling 的方式让它有整齐的这个排列，所以它就产生了这个 prefer orientation。那如果是同学在部分课本可以看得到，就叫做 texture或者说你可以看到中文的课本的话，有些就把它写成叫做织构所以除了这一个 rolling 的方法之外，还有一个就是 solidification所以我们可以有固定的方向，然后来长晶这样所以譬如说在园区的矽晶圆，我们要有一定方向的话，那我们是可以透过这种制成方式来控制我们所要的晶圆的这个方向，或者是用来示意好像一些软物质或高分子的材料，我们可以用这个draw 的这个方式，然后来把它拉成这个固定的这个方向所以以上就是在微观跟巨观上面各项等性或者是各项异性它的来源，还有怎么样工程可以做一个控制。好所以以上我们上课的时间也差不多到了我们就把今天 intended learning objectives 先复习我们上周所描述
你可以套用这些应力和应变的关系是哪3大前提？所以上课一开始会不会，现在会不会？连续的、均匀的、各项等性的。OK， 那大部分周期表上的纯元素，当它是结晶的时候，各项不等性这样。聚光的时候是因为铀金材料所以它才可以套用这个各项等性。好，那接下来就是上周所描述的应力和应变的关系的公式。所以今天概念上的坐标轴转换之后，它矩阵上面数值的这个转换的推导。那礼拜4会有数值同学会比较快可以透过数值把这个观念把它学起来。好，那我们今天就先上课到这边，礼拜4见。